活里仿佛只有音乐、舞蹈和不停的练习，所有这一切的努力都只为有一天我可以站上一个更大的舞台。因为我要去证明音乐和舞台对我的重要，我值得拥有更好的未来，虽然不知道我能不能表现得好。我想让自己知道所有的付出都会有回报，想要去得到属于我们的舞台。我真的很想去通过我的努力来影响更多的年轻人，去成为最好的自己，最好的一面。我要站到一个更大的舞台上，和我的兄弟们一起用尽全力表演，直到灯光熄灭，观众全部离场，让所有人看到梦想真的可以让一个少年身后有风，头顶有光。所以冲吧，威神威。